现在讲解是 PS4 的它的音响设备。那 PS4 的讲解开幕，先讲 PS4， 它的开机键在这里，然后这个是 2CD 的，它这个是吸入式的，很强。因为我是播接剧院，它播出声音到20几左右。它 PS4 是属于吸入式的光碟片，非常强。如果说以 Sony 来说，就算非常强；如果说以3C 来说，算蛮强的啦。那跟使用 PS4， 首先你要播蓝光片，都一定要上网登录。那因为我不是玩家，所以我不太了解。不过，我是专门在玩，就是卖3C 的。那我建议啊 ，PS4 这个东西跟 PS2、PS2、PS3 之后，所有的 PS 都用光纤那个叫 HDMI 输出画面嘛，电脑会有萤幕嘛，电脑萤幕可以画面，这 HDMI 是输出画面跟音乐的。那有时候你要升级到那个，常常看到，有看到吗？就是你看到机器后面有一个红红的，看到那个东东吗？红红闪光的那个东西，那个叫光纤。大部分没有在介绍，这个叫光纤孔。好，光纤的线插进去的时候，这可以接到剧院那边。那你剧院有 5.1 声道、7.1 声道，它就会输出出来。这是利用光纤输出的，因为它大部分 PS 很像没有什么在讲解这一块。我是建议 PS 可以拿来用，可以加配音响，那画质、音质都非常棒。因为你有时候你在玩的时候，那种震撼力，家庭剧院它是属于电影的效果，就像你看电影片一样。那你玩游戏又有电影的效果，是非常强的。那首先我这台是 5.1 声道，其实效果也是算普普来说啦。对，那什么叫光纤？大部分光纤的口是这种情况，有看到这个吗？类似的，这叫做光纤，要有一个光纤线。那如果说没有这个的话，基本上的话，你输出音效可以透过光纤，机器上面有这个光纤，或电脑主机后面有这个孔，这叫光纤，就输入音乐的。那另外一个叫同轴，这也是可以输入音乐。这两个音乐也还是有差别的。这我觉得这个非常的声音非常比较亮一点，这个我也不知道怎么讲，反正就有一定的差别。那 HDMI 也有输出音乐，像通常电 PS4 的时候，您接 HDMI 先会切到电视的话，都会输出音效嘛，对不对？这是正常，你还会看出影片跟音效。所以说正常来说 ，HDMI 有两个效果，是 HDMI 的音效跟影片。那你也可以接一个 HDMI 可以接电视，另外一个可以用那个 PS4 的话，可以另外像我们这样接。把音效接出来，那你就有震撼的效果。那第二个做法，像机器后面，因为我这主机，这剧院主机是只有 HDMI， 只有一个 HDMI， 我给你看一下，然后 HDMI 孔只有一个，通常比较高阶的 HDMI， 像大概应该没意外，应该2万上下的以上的剧院、家庭剧院都会有这个叫做2进1出， in 就是进去，一个出。那等于说您可以透过你的 PS4 或是什么像 Xbox 啊什么东西都可以，像这种 Xbox 啊它都会，你可以都接触 in 进去，然后这 out 是接电视，接进去，让它用剧院的 out 出来。您的 PS 的影像也是可以透过剧院把它输出出来，又有剧院的音响，又可以输出画质出来，这个叫另外一种方式，2进1出。你可以
可以让 PS 你玩起来非常有震撼的效果，就像现场那样非常有震撼。因为由于现在是晚上，所以说我声音只有调在17、18而已。现在目前因为太晚了，要跟你讲解一下 PS 游戏。现在 PS 是这种情况的，它也可以透过无线，它这个蛮强的，它是属于这个。比如说这个叫做触控板，比如说类似那个笔电上面的那个滑鼠的感觉，这个蛮强的。那这个应该跟 PS3 是一样的。那这边值得一提的，它 PS 这边有一个专门在接那个耳机的，所以你边打游戏，你还可以拿出来，就是对耳朵，对，你可以听出音效出来，这蛮特别的。PS4 有这个特别，很像比起 PS3 有多这个差别。大致上这是插电的，这也是可以无线的，这应该 PS3 都知道。那由于我没玩游戏，所以说我大概跟你看一下，现在 PS 游戏还蛮特别的，要输出音，就是要用蓝光的音乐的话，一定要上网先登录，它开启。刚刚我开启过。那我看一下，因为我刚刚应该说有一个蓝光片，好，跟你看一下我的飞利浦的 HDB3550的音效，大致上这样。通常它飞利浦只要转接到它的光纤音效出来，就有剧院就可以输出，自动会输出。那首先按开始。现场的音效算蛮强的。那因为飞利浦有很多种法，那我可能要另外再讲另外一个飞利浦讲解。那通常你玩游戏会有震撼力，可以透过光纤，可以透过这个。我建议就是多加购一个家庭券或是光纤输入，它可以让你的现场的心就是非常震撼力，因为有时候你要有现场的感觉，可以透过这个家庭剧院来输出出来。将来以后会有虚拟实境的话，那个音效你可能眼睛看到跟耳朵听到的话，如果说相符一起的话，基本上跟仿佛到现场一样，那个震撼力是差不多的。其实我建议说，你玩 PS 的时候都要就是买一个家庭剧院会比较好一些。大致上这样。那 PS 这个 PS4 的游戏呢，它基本上它开箱内部的配件其实也不太多，大致上这样。就大概几个保丽龙吧，然后2个说明书，一个是3个，我看看，有3个说明书，应该是反正很简短说明，这应该是很简单的东西了啦。那就是它有关于简体、繁体跟那个英文的说明书。那因为我这一版的话，我是买同捆组的，同捆组它有多一个游戏，好，那游戏片。那值得一提的，它这个 Sony 的保卡是蛮特别的，它有延长保固，它里面居然放这个东西，这样没注意。它这个只要你保固内的机器啊，它可以再用这个输入序号又多1年保固，然后多1年的时候再加入它的 SEN， 这应该 SEN 吧 ，SEN 会员又可以延长到90天。比如说你现在买的话，你用这个东西，你本来现在买东西本身就1年了，那你用这个卡输入序号又1年，等于有2年保固。那您又加入它的会员，它又多加90天，等于2年又3个月，90天等于它约3个月嘛，大致上这样。那现在 PS 的做法，我觉得看起来，因为它这个很像是主推它的，它等一下有些都是下载下来的东西。
好，这个可能要登录他会员啊，不好意思，因为这个东西我是收到的，大致上我也没有什么打算拿来玩的，是拿来卖给别人的。大致上给你讲解一下这个东西大致是这样。内容保存，它应该基本上 PS 所有的 PS 也没有什么太大差异，值得要了解的。那如果说基本上 PS 的要输入上网的话，第一个你可以用有线网络，但是有线网络像以太网络，像后面那个插槽有一个网络孔，一定有一个网络孔可以插。第二个就是 WiFi， 那 WiFi 就是属于设定这边点，网络这边按进去，好，大概与因为我有连线的，然后设定这个连线，网络连线，按进去去抓，目前停用啊，因为我现在已经停掉了。好，大致上讲解的这样。那剩下的话也什么它这还蛮特别的，光机械还在这边，刚刚我还找半天找不到，夸张。那我有一个值得一提的，因为它127的它是用 USB-C 随身碟的，是 USB 插槽，因为我试试看随身碟可以插出音乐。目前看起来是它是没有任何效果，应该没意外，这个只能用手感用的，这个读不到的，它是专门读这个它的摇杆用的。不过它这个线这个线感觉很像很多这共用的线头。这个头很像很多3C就用这种的，大致上这样。那至于这两个呢，它这里有说明说，这个假如摇杆嘛，摇杆的话，它有它的使用方式。使用方式的话，这有写，这刚刚有说过的很强。它 PS 它可以透过耳机，你可以边打又可以透过耳机去听到声音，不会吵到别人。大致上这样。那它的说明书基本上我觉得还蛮简短的，非常简短，不是说很重点，应该这个都用来玩的，包含这个网路线这个都还蛮简单的。它倒是没有讲说后面其实基本上 PS 后面有一个光纤孔，其实大部分人都不晓得这个叫做光纤，它会亮起来红红的，那其实是在输出音乐的。HDMI 也是可以输出音乐，不过你要机器要2进1输。那至于这个什么 OUX 这个东西，我就没有什么研究，不好意思。这个应该是接 AV 端子吧？我也不是五煞傻，不太了解。那基本上现在所有电视几乎很早以前就有 HDMI 的啦，大致上是这样。那我建议值得一提的是玩游戏。最好搭配音响，那效果是非常强的。那任何的家庭剧院，或是它都很具备您的现场的立体声。家庭剧院的产生，就是因为您看片会有重低音非常沉，或是那种震撼力非常大声，就可以透过家庭剧院，就像你在家里看电影院一样，大致上这样，你不用花钱去跟人家排队去看电影，你可以透过自己买一个家庭剧院，大概1-2万块，甚至几千块的剧院也有。其实现在剧院都很便宜的。那我目前是5.1声道，5.1声道为什么叫5.1声道啊？就是5个喇叭，1、2、3、4、5，一个重低音，点1，后面有点后面那个叫做重低音，点2就是2个重低音，几乎很少有点2的。大致上这样，说报告到此结束。希望大家喜欢这个影片，谢谢。